家好，我是欧尼。大家看过《鱼儿的巨人》吗？还没看的话，要赶快追，真的是非常非常非常好看哟！里面很多的桥段都是基于现实事件改编的，那么是法剧，也因为很符合现实状况，所以呢，大家都会非常有感触。像是啊，经常捍卫正义、图谋安良的虎尼，看了也很想成为法庭上的法官呢。在审判的最后，郑重的敲下法锤，锵锵！宣判刑度，让罪犯得到应有的制裁，真是大快人心啊！呀啦！像虎尼这样对法律不太了解的国民，也可以扮法官，也可以拍出精彩的司法剧吗？那么我们今天特别隆重邀请到司法院院长许宗力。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司法院长许宗力。虎尼可以跟院长握个手吗？虎尼你好。很高兴来认识你。好开心哦，我的院长握手了。那我们一开始就先来聊聊戏剧跟现实之间到底有多少差异呢？虎尼想要问呢，就是司法工作是不是常常要承受很大的社会压力呢？其实呢，司法界很多人都面临这样的压力，那希望大家能够了解，我们司法不是要为坏人辩护，而是为法治辩护。不管是好人坏人，都有法律呢赋予的权利。那么司法的初衷呢，是要维护法治，走向社会的和谐与包容。所以呢，我也常跟法官们互相勉励，要看见当事人，要保有一颗柔软的心。哇，听起来超热血的！你也想要拍司法剧？不过啊，感觉法庭那么森严的地方，应该也不是随便就可以进去吧？那这样，虎尼如果想要在荧幕上当一个公平审判的法官，要怎么样才能拍得好呢？我们司法院呢，就是从去年开始呢，我们也是去推动一个法律戏剧的咨询平台。台湾呢，其实有很多很用心的导演、编剧，他们都是为了要拍出好的戏剧，他们也是付出了非常大的心力。可是呢，法律本身呢是真的是非常的高度的专业，所以难免呢他们在编剧或者是在导演的时候会碰到一些困难，所以才想说呢，我们法律人是不是也应该来贡献一下我们的专业？我们司法院的法律戏剧咨询平台有专人专线单一窗口，我们也跟新北市、台北市的协拍中心合作，提供编剧及戏剧制作团队正确的法律场景还有法律概念的咨询服务。何况呢，各位有没有注意到说呢，我们现在世界各国很多那个戏剧呢都是做那个职人剧啊，这是一个职人剧风行的时代，透过这个呢，让我们台湾的法律制度呢也能够风行到全世界各地，在好看的同时呢也能够传递正确的法治观念，这样才能够让法治精神落实在我们每个人的生活当中。没错没错，我也是觉得这样很重要呢。那么关于这次推出的系列影音观看重点，也就是这次司法院重新认识司法系列影片主要想传达的想法是什么呢？我们主要是想加强这个司法跟社会的对话，让民众呢能够重新认识司法。法官对于一般民众好像是很神秘的存在，或是有一点点不食人间火之类的。那么听说有一个主题是介绍台湾的法官工作与生活，这个用意又是什么呢？系列影片呢，我们被分成三大类，有微电影，有跨界的影片，还有法官的纪录片。那么希望透过影像呢，让民众呢从不同的角度来认识司法的体制。比方说呢，微电影是透过不同的个案来探讨判决的两难。那么跨界的影片呢，是让法官就比方说他跟市场的会长、跟马拉松的教练等等不同的领域的专家对谈，透过不同的专业的视角来看看法官的判决的视角。那么法官的纪录片呢，则是忠实的记录法官的生活的日常。我们邀请了20位法官，那么透过导演的近距离的访谈，那么记录法官呢他的法庭的工作，还有他脱下法袍以后呢，他拥有了各种不同的角色的身份。那比方说他法官，他可能是一个送小孩子上学的爸爸，也可能是超级市场买菜的妈妈，也可能是探视在医院里面的卧病在床的长者，他的儿女。从这里也可以知道说呢，法官他虽然从事这个法官的职业，可是不管他是在审理过程的困难，或是在纷杂不足的资料中要来做决定，还有判决的时候的心路历程跟挣扎，那么这个在工作之外呢，法官也一样是人啊，同样在这一片土地思考这片土地的未来，跟我们一样呢怀抱着让这一片
土地呢能够有更好的期望。那么这个系列的影片呢，在这里呢，它都是要与社会对话，能够传递司法为民的信念。哇，普尼突然觉得好感动哦。那普尼还想要问问看院长，就是在重新认识司法系列影片当中，院长最喜欢的作品是什么呢？跨界影片里面呢，有一集呢是台北地院的家事庭李立莲法官与甘乐文创小草书屋的执行长林俊成的对话。那我印象深刻的是呢，李法官呢，他透过实际的走访跟小草书屋小朋友的互动，那么理解到林执行长他在民间，他想要来关心边缘家庭的小孩，这是要集结很多的资源，这是非常的不容易。他甚至呢还会设身处地的想要了解他们可能会遇到的困难。而林执行长呢，他也从对谈中呢，他发现公部门呢其实也有很多法官呢，他愿意投注额外的心力，来想要帮助这些家庭小朋友来解决问题。然后呢，他们双方也都发现彼此呢都是想要做一件事情，也就是要改变，让孩子呢有不一样的机会，改变孩子的爸妈，来让孩子有不一样的人生，这不正就是同理心的展现吗？说真的，我从影片中呢看到李法官跟林执行长那样充满理想、真挚的眼神，那么我非常的感动。哇，虎尼听到也觉得真的好感动哦。司法院呢这次跟雅虎 TV 合作啊，并且在司法院的 YouTube 频道还有官网设有专区，那么也欢迎呢民众呢大家能够上网收看。哇，那么大家一定要来亲身感受一下，重新认识司法法官哟。看完之后，虎尼未来也想要拍摄一个虎尼法官，也是指日可待吧。谢谢今天院长的分享，大家也要记得赶快去看哟。我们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喽，拜拜。拜拜，那么请大家呢不要忘记收看了。